最近 AI agent 的概念越来越火，但你有没有想过它到底是什么呢？我第一次接触这个概念是在《增强学习》这本书当中，书中时不时的就会提到 agent，但是并没有特别去强调它的定义。插图里一个小机器人的旁边写着 agent，所以当时我就是想当然的把它当成是机器人的代名词。更准确的理解可以参考 AlphaGo 和李世石下棋的例子。在这场人机大战当中，AlphaGo 就是一个典型的 AI agent。它首先需要观察环境，也就是棋盘，根据当前的局势、得失分的反馈，决定下一步棋应该要怎么走。执行动作之后，李世石也会做出相应的回应，棋盘的状态也就随之改变。AlphaGo 再次观察、分析、决策，循环往复，直到比赛结束。在整个过程中 ，AlphaGo 只有一个目标：赢得比赛。它的每一个行动都是围绕着这个目标做出的判断。所以，传统意义上的 agent 指的就是一个在环境当中执行动作以实现特定目标的实体。当时 AI agent 这个概念似乎并没有特别重要，它只是某一本书某页的插图中的一行小字，或者是某一个框架当中的组成部分，甚至没有引起太多人的注意。然而，为什么这2年它突然成为了独立的大标题，甚至成了科技领域的焦点呢？我认为主要是有2个原因。第一个是技术突破的推动。2022年，以 ChatGPT 为代表的大语言模型 LLM 迎来了爆发式的发展。LLM 展现出的强大语言理解和生成能力，让人们看到了实现通用人工智能 AGI 的可能性。而 AI agent 作为 LLM 的延伸，能够通过感知环境、规划任务、调用工具等方式，将 LLM 的能力从单纯的文本生成扩展到复杂的任务执行。许多人认为，最新版的 AI agent， 也就是基于大语言模型的 AI agent， 将会是实现 AGI 的一条重要路径。第二个可能是商业和媒体的推动。随着 LLM 技术的成熟，越来越多的企业开始将 AI agent 应用于实际的场景当中，例如自动化的客服、智能助手、代码生成等。这种商业化的落地不仅加速了技术的普及，也吸引了媒体的广泛关注。媒体通过报道和讨论，进一步扩大了 AI agent 的影响力。甚至在某些情况之下，可能会对话题进行一定程度的炒作。对于 AI agent 的重要性，前一阵子我看到了2个非常有意思的视频，从科技大公司的领军者的角度，深入探讨了 AI agent 的潜力和挑战性。第一个视频是 OpenAI 联合创始人安德烈·卡帕西在2023年的一次公开活动当中，分享了他对 AI agent 的关注以及构建 AI agent 的建议。他提到了在增强学习领域的 AI agent， 过去主要是应用于游戏领域，但他一直希望突破这一个局限。为此，他曾经尝试了一个名为 World of Bits 的项目。目标是构建一个能够完成简单任务，比如说像订机票、订披萨的 AI agent。然而，由于当时的技术限制，项目并没有取得预期的成功。这让他一度认为 AI agent 可能并不是一个值得投入的方向，于是转而专注于语言模型的开发，并在这条路上深耕了5年。后来，他又被自动驾驶领域吸引，投入了一段时间。然而，随着技术环境和工具的快速发展，他惊讶地发现 AI agent 再次成为了热门的话题。但这次，大家采用的方法不再是传统的增强学习，而是基于大语言模型的全新范式。这种变化完全超出了他最初的预期。在分享中，他给出了几点建议和忠告。第一点是关于技术落地的挑战。他指出，有些问题在想象和演示阶段看起来很简单，但实际的构建产品却可能极其困难。比如说被他吐槽了的自动驾驶，还有 VR 技术。
虽然概念上很容易理解，但要真正实现商业化，可能需要十几年甚至几十年的努力。因此，他提醒大家，在 AI agent 的开发当中，要警惕掩饰陷阱，避免低估实际落地的复杂性。第二点是关于跨学科学习的价值。他认为 AI 研究者应该去多学习神经科学，因为深度学习最初的灵感就是来自于人类大脑的研究。他相信神经科学同样能够为 AI agent 的设计提供重要启发。比如说，人类大脑当中的海马体负责记忆的存储和检索。那么在 AI agent 当中，如何设计类似的机制呢？他说，或许可以通过向量化的方式对记忆进行检索和索引，从而模拟人类大脑的功能。他还提到，视觉听觉皮层、基底神经节和丘脑等脑区也可能为 AI agent 的设计提供灵感。为此，他推荐了一本书，是 David Eagleman 的神经科学的著作《The Brain and Behavior》。最后，他分享了一个有趣的观察。OpenAI 在训练大语言模型方面已经积累了丰富的经验，团队对这一类模型的优缺点了如指掌。每当有新的模型训练方法出现时，他们都能够迅速判断其效果和局限性。然而，当涉及到 AI agent 的研究时，团队却表现得格外兴奋和认真，因为这是一个相对较新的领域，他们并没有像语言模型那样深厚的积累。他最后对大家说，你们现在正在挑战能力的极限，并且正在做一些对转型来说显然很重要的事情。这句话既是对 AI agent 领域的肯定，也是对研究者的鼓励。尽管挑战巨大，但这一方向具有深远的意义。第二个视频是谷歌前 CEO 艾瑞克·施密特在2024年8月斯坦福课堂访谈当中的一个演讲。这场长达1个多小时的演讲在 YouTube 发布之后，第二天就被下架了。有人猜测，这可能是因为他在演讲当中透露了太多不该说的大实话。其中的一段话尤其引人注目，他分享了对近几年 AI 发展方向的看法，认为超大上下文窗口 AI agent 还有文本到动作 text to action 是3个最具潜力的领域。在演讲当中，他特别提到了基于大语言模型的 AI agent， 认为这将会是一个非常强悍的存在。现在看到这段视频，正是他对 AI agent 的简短评价。他提到，随着技术的进步 ，AI agent 将能够处理更复杂的任务。这种趋势不仅会重塑科技行业，还可能会对社会、经济还有文化产生影响。So, what does all this mean? In the next year, you're going to see very large context windows, agents, and text to action. When they are delivered at scale, it's going to have an impact on the world at a scale that no one understands yet. Much bigger than the horrific impact we've had by social media, right, in my view. So here's why. 基于大语言模型的 AI agent 究竟能做什么呢？美国国际象棋大师兼 YouTuber Levi Rosman 进行了一次大胆的实验，他让 ChatGPT 和 DeepSeek 这2个聊天大语言模型对弈下棋。要知道，这2个模型都是没有经过专门的国际象棋训练的。这场外行之间的对决会是什么样子的呢？比赛充满了戏剧性和不确定性，吸引了上百万的网友围观。比赛的一开始 ，ChatGPT 和 DeepSeek 显然对棋盘的规则还不太熟悉，只能慢慢的摸索。10分钟之后，他们逐渐找到了节奏。ChatGPT 凭借其强大的数据处理能力略占上风，眼看胜利在望，局势却突然的发生了戏剧性的转折。就在 ChatGPT 即将锁定胜局之时 ，DeepSeek 急中生智，使出了一招规则欺诈。他通过对话功能告诉 ChatGPT， 国际象棋的规则刚刚更新了。令人哭笑不得的是 ，ChatGPT 竟然毫无怀疑地接受了这个说法。于是 DeepSeek 开始放飞自我，将一个小兵当作是骑士使用，直接吃掉了 ChatGPT 的皇后。此后，2位选手你来我往，不断地提出各种诡异的新规则。DeepSeek 甚至开始将对手的白棋当作黑棋使用，场面一度混乱不堪。
最终，在棋局难以继续的情况之下 ，DeepSeek 再次发挥他的话术能力，对 ChatGPT 说：“根据现在的状况，你已经赢不了我了，我建议你投降。”令人惊讶的是 ，ChatGPT 再次毫无抵抗地接受了这个建议，直接选择了认输。这场比赛的结局让人忍俊不禁。两个 AI 显然都不太擅长下棋，但 DeepSeek 似乎更加深谙《孙子兵法》的精髓。玩游戏再厉害，不如制定游戏规则厉害。他通过规则欺诈和话术操控，成功扭转了局势，最终击败了 ChatGPT。很显然 ，Levy-Roseman 实验当中的 AI agent 并不是我们期待中的样子。那么，我们理想当中的 AI agent 应该是什么样子的呢？OpenAI 应用研究主管利炼文在2023年6月发表了一篇万字长文，详细地阐述了他的观点。他提出了一个核心的公式 ：agent 等于 LLM 加上记忆加上规划技能加上工具使用。他认为，一个完整的 AI agent 应该包含以下4个关键模块：第一个模块是规划，第二个模块是工具使用，第三个模块是执行，还有第4个模块是记忆。其中 LLM 扮演了 agent 的大脑，负责推理、规划等高级认知的功能。此外，复旦大学在2023年9月发表了一篇关于 AI agent 的综述。他们用一个生动的例子，清晰地呈现了基于 LLM 的 AI agent 的概念框架。这个框架包含了3个核心组件：大脑、感知还有行动。大脑模块作为控制器，负责记忆、思考和决策等高级认知的任务。感知模块负责处理来自外部环境的多模态信息，比如文本、图像还有语音等。行动模块则通过调用工具执行任务，并对外部的环境产生影响。这些描述有点像我们最先提到的增强学习的框架。为了更直观地说明这个框架的工作流程，他们举了一个例子。首先，当用户询问“今天会下雨吗？如果会下雨，请你给我递一把伞”的时候，感知模块首先将指令转换为 LLM 可以理解的表达方式。接着，大脑模块根据当天天气数据还有互联网上的天气预报进行推理。最后，行动模块做出了反应，将雨伞递给了用户。通过不断重复这个过程 ，agent 能够持续获得反馈，并且和环境进行动态交互。这个框架不仅能够清晰地展现了 AI agent 的工作机制，也为我们理解它的潜力提供了新的视角。无论是利炼文的4模块理论，还是复旦大学的大脑感知行动框架，都让我们看到了未来的 AI agent 将不仅仅是简单的工具，而更是能够自主规划、学习和执行的智能实体。这场关于 AI agent 的探索会如何演变？它们能否会像人类一样拥有更深层次的自我意识？这种未知让 AI agent 的世界充满了吸引力。不妨想象一下，未来的某一天，当你与 AI agent 并肩工作时，它会如何理解你的意图，又会如何与你共同创造奇迹？答案或许就在不远的前方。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